欢迎回到高年级实习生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高年级实习生昭昭。一生精致瘦，总铺金虾舞，做土水金抓漏。这句台湾俗语大家应该耳熟能详吧？咳嗽这件事真的是又恼人又难搞，尤其是当咳嗽严重时，简直觉得肺都快咳出来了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不仅自己睡不好，全家人都被你的咳嗽声吵醒，真的是一人咳嗽全家受罪，隔天每个人上班上课都一脸倦容，完全提不起精神。咳嗽老是好不了，是不是身体在偷偷向你求救呢？今天我们就来深入聊聊这个让人头痛的话题。咳嗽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又该怎么处理才能让它快快远离你呢？咳嗽的原因。咳嗽是身体的一种自我保护机制，透过强力的呼气动作，将呼吸道中的痰或异物排出，帮助呼吸更顺畅，并维持肺部的正常运作。然而，咳嗽的原因其实非常多样化，可以大致分为两大类。外因，像是空气污染、烟雾、花粉、尘螨等环境中的刺激物，都是常见的外在诱因。尤其现代都市人，每天吸入的空气可能比抽烟还危险，让呼吸道不堪重负。内因，感冒、鼻涕倒流、气喘、胃酸逆流，甚至慢性疾病如支气管炎或肺结核等，都是引发咳嗽的隐形威胁，往往不易察觉。因此，如果咳嗽不断持续，别再以为只是小感冒，尤其当咳嗽超过3周，已经属于慢性咳嗽，这可能是身体正在向你发出重要的求救信号，提醒你该正视背后的问题了。咳嗽有没有痰的原因。咳嗽有痰或没痰，其实反映了身体防御机制的不同运作。有痰，当气管分泌物过多时，身体会透过咳嗽来排出多余的痰液，这通常出现在感染、过敏或吸入异物的情况下。简单来说，痰是身体的一种排毒工具。然而，当痰变得又黏又稠时，不仅难以排出，还会让人感到更加不适。没痰、无痰咳嗽，则多与干燥或刺激有关，比如空气过于干燥，或呼吸道受到炎症影响。这种情况下，虽然没痰，但喉咙却可能干痒不已，让人烦躁不安。中医咳嗽分类。咳嗽其实没有那么复杂，就像时间可以分为昨天、今天、明天，咳嗽也能简单分成3种类型。热咳，喉咙干燥，痰呈黄色且粘稠，通常伴随口干舌燥、发烧，甚至喉咙肿痛，让人感觉火气很大。寒咳，痰是清晰的白色，常见症状包括怕冷、流鼻涕、头痛以及鼻塞，整个人看起来就是一副冷到不行的模样。干咳，没有痰或只有极少的痰，喉咙却痒得让人忍不住想抓。这类咳嗽多与干燥的气候或肺部的阴虚有关，特别容易在秋冬季节出现。不同类型的咳嗽对应的处理方法也各不相同，千万不要以为咳嗽都能用同一种方式解决哦，只有对症下药才能真正缓解不适。痰液分类。痰其实也分成3种类型，让我们来看看它们各自的特点吧。热痰，颜色偏黄或绿色，这类痰通常与细菌感染有关，显示身体正在与细菌对抗。寒痰，呈清晰的白色，和寒咳一样，这种痰多半会在冬天或寒冷环境中出现，是寒邪侵袭的标志之一。燥痰，痰量少但非常难以咳出，就像喉咙里卡住砂纸一样，常让人感到格外不舒服。简单来说，热痰像蜂蜜那样浓稠，寒痰像稀饭那样清晰，燥痰则像没水分的干面。这样比喻是不是让大家更有画面感了呢？依据咳嗽种类安排不同的食疗。在家尝试用食物来改善咳嗽之前，有几件事一定要注意。首先，务必先询问医生意见，了解这些食材是否会和你正在服用的药物产生交互作用，避免因饮食不当而影响治疗效果。其次，食物疗法只能作为辅助，是帮助身体康复的加分项目，绝不能取代专业医生的建议或任何传统治疗方法。记住，健康是需要科学和专业支撑的，千万不要轻忽。接下来，我们就针对不同类型的咳嗽，分享一些适合的食疗方式，以及需要避免的饮食禁忌，让你吃得更安心、更健康。热咳热痰。症状特征。热咳热痰常伴随喉咙干燥，
甚至可能有轻微发烧或喉咙肿痛的情况。这时候需要多吃清热润肺的食材，帮助降火消炎，缓解不适。2. 适合的食物。清热食材：萝卜、莲藕、绿豆、水梨、竹笋、薏仁。推荐料理：莲藕雪梨汤是绝佳选择，不仅能消炎润肺，还能帮助排痰。或者可以试试用老菜铺煮水或白萝卜榨汁饮用，效果也很好。3. 饮食禁忌：避免补品，如姜母鸭、羊肉炉、当归、人参、党参、黄芪等，这些食物偏温热，会加重症状。少碰辛辣及热性食物，例如油炸食品、咖啡、荔枝、龙眼、榴莲、姜、羊肉、黑糖、核桃等。2. 寒咳寒痰。1. 症状特征：寒咳寒痰多表现为清晰的白痰，常伴有怕冷、鼻涕直流、头痛鼻塞的情况。这类咳嗽通常与寒冷环境有关，需要以驱寒温暖的食材来调理身体。2. 适合的食物。温热食材：姜、红枣是经典之选，能帮助驱寒暖身。推荐料理：试试老姜母茶，温热饮用，效果显著。还可以用麻油爆姜煎蛋或煎肉，搭配葱、姜、蒜这些食材一起食用，不仅暖胃，还能改善寒咳症状。贴心建议：穿着保暖衣物，适度让身体微微出汗，也能促进病情快速好转。3. 饮食禁忌：避免生冷食物，如西瓜、苦瓜、水梨、番茄、椰子等寒凉瓜果类。冰淇淋和冷饮更是大忌，少碰寒性的食物，如萝卜、生菜等。3. 干咳燥痰。1. 症状特征：干咳燥痰的特点是没有痰或痰量极少，但喉咙却干痒不已。这类咳嗽通常与气候干燥或肺阴虚有关，需要以滋阴润肺的方式进行调理。2. 适合的食物。润燥食材：百合、银耳、秋梨、蜂蜜、黑芝麻、核桃、松子、莲藕等，这些食材都有滋润喉咙、滋阴生津的效果。推荐料理：川贝炖梨是非常受欢迎的养生甜品，不仅润燥止咳，还深受古代宫廷的喜爱。另外，也可以试试蜂蜜炖梨汁，香甜可口，对前咳非常有帮助。贴心建议：平时多喝温热的开水，慢慢饮用，能更好的滋润喉咙，有助于减少咳嗽频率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。不同类型的咳嗽需要不同的调理方法，千万不要一概而论或乱用偏方。配合适合的饮食疗法，能有效帮助缓解症状。但更重要的是，咳嗽久不见好转时，务必寻求医生的专业诊断，找出病因，进行对症治疗。我们要从正确的饮食和治疗习惯开始，才能给身体最好的呵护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记得帮我点赞、订阅，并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最新影片的通知哦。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轻松愉快，共同创造幸福健康的后青春生活。我是高年级实习生昭昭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